哎，你慢点喝啊！你可千万别在我还没剪完的时候就喝多了。你要是喝多了，我可不管你啊！啊，这个认怂呢，是我从小就掌握的一种生存技能。别送我了，你不怕被别人认出你吗？还好，这里人少。哎，你刚刚那首歌里面充满了故事，你能给我讲讲吗？当然不说也没关系啊，我就随便问一问。或许这首歌。 是因为听说过一对兄弟的故事。本来很要好的两兄弟，在弟弟八岁生日那天，弟弟走丢了。爸爸因为出门找弟弟，就再也没回来过。失去了爸爸的两兄弟，开始相互指责。哥哥说，是因为弟弟乱跑。 才导致爸爸失踪的，弟弟却说，是哥哥故意把自己抛下了，才让自己迷路的。从此，两兄弟一直矛盾不断，再也回不到当年了。原来，这就是他们兄弟间的故事啊！如果两兄弟当中一定有人撒了谎。 你觉得会是谁啊？我觉得是谁说的谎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这个事情造成的后果，两个兄弟都没有办法去承担，而且我觉得说谎的那个人心里应该会更难受<谁>。小心！ 那个，谢谢你啊。那个，我前面我就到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你，你为什么和石梦住一起啊？啊，说来话长了。不过我很快就会搬出来了。那你手机借我一下。嗯，手机。 以后如果犯病，第一时间联系我，我会随叫随到。嗯、你不用谢我，你还帮我录歌的，这当做酬劳。<唉>快回去吧，我看着你走。晚安。今天谢谢你。没关系，唱歌而已。也谢谢你替我治病。走了。拜拜。拜拜。 酒臭死！嗯嗯<學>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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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

哎，放手吧。我。